最後要講嘅咧，就係喺祖克蘭克博士所研究呢個題目，所俾我哋嘅212份嘅資料，我就發覺咧係嚟自有300-400位嘅考古學家啦，又或者係地質學家、地貌學家、水文學家，或者係呢啲嘅碳十四嘅專家，佢哋都喺呢一個嘅問題裏邊提出咗。有某啲佢嘅理論，而啲理論咧根本佢哋係唔信耶穌，又或者根本唔睇聖經，或者對挪亞或者洪水嘅事全部不知情。但係祖克蘭克博士就將佢哋研究嘅結果咧就加咗上嚟，合成咗佢嘅根據。所以如果呢一件嘅事件到頭來真係發現係同聖經創世記嘅事件有關係嘅話，我相信咧。呢一類有關的考古學家或者科學家都會對聖經有一種不同的看法。最近看新聞報告就講到某一個中國的文學家，他得到諾貝爾獎，大家都為他開心。突然之間他的書在每一個的書室裡面全部賣光，為什麼？以前沒有人留意他，現在一說這件事這麼轟動，個個都走去買。如果有關阿拉納遺跡揭發是跟聖經創世的歷史有關，你估有一些我們全福音都接觸不到的人，他們會怎樣去看我們的聖經和創世記的記載？盼望我們都以一種祈禱的心 去客觀地或者是用心地去了解清楚對於這個阿拉納遺跡帶出來的一個的結果呢，我們拭目以待，並且呢希望有關的考古學家更多的參與，以致這件事呢早日更加有一個很明確的結論。願榮耀歸給天上的神。